银色轿车后轮卡在分隔岛上，驾驶不断猛力催油门，还是冲不过去。前轮停在原地空转，与路面摩擦，冒出阵阵白烟，甚至发出吱吱声响。事发在新竹县竹北市，银色轿车当时刚下经国大桥，却违规右转，没想到这一转直接撞上分隔岛，整辆车卡住，无法动弹。听到轮胎摩擦地面的声音，很大声哦。 热心民众赶紧上前救援，一个人帮忙指挥交通，另一个人示意轿车驾驶倒车，结果这一倒车，轿车右侧车门下的两片塑胶板撞到分隔岛，直接掉了下来。但轿车也终于从安全岛上脱困。这段自撞影片吸引网友热烈讨论，鸡腿买驾照，我就想知道到底是谁给他的驾照，一直听到他的轮胎在哀哀叫，可怜的轮胎被摧残了。轿车驾驶违规右转，害得自己卡在分隔岛上，不仅最高会被罚1800元，还要负担修车的钱，实在得不偿失。记者何孟谦、王一德，新竹报道。